女孩穿成星际兽是唯一雌性，为了不被抓去当繁衍后代的母体，她果断选择女扮男装。然而由于雌性灭绝的原因，这些雄性兽人竟选择与同伴相爱。为了保住贞操，她决定女扮男装逃离这里。可她还没跑多远，一颗流星从天而降，正中她的头盖骨，两眼一黑，便当场晕死过去。在睁眼时发现她已经被关进玻璃柜，并且周围是蓝色的营养液。此时一名男子将玻璃柜从外部打开，小心翼翼地将她抱在怀中。月清一脸懵，抱着她的男人眉眼清俊，五官精致，身高1.88米，标准的男神级帅哥。最要命的是，这种级别的帅哥满屋都是。被帅哥包围的月清心跳加速，不是因为心动，而是因为害怕。就在这时，一个长相俊美的高大男人曲膝跪地道：“你好。”落在耳畔的嗓音清雅低磁，撩人好听。出于礼貌，月清谨慎地回了个好。结果下一秒，一只黏腻的触手瞬间探出脑袋，圈着他的脚踝乱蹭。月清差点被当场吓傻，他抱着膝盖躲在角落瑟瑟发抖，以为自己遇到了怪物。男人俯下身子，虔诚地在他足背落下一吻，用一本正经的语气道：“请问您能和我略吗？”月清愣了一下，这家伙不会是变态吧？于是他假意示弱，说自己需要去卫生间嘘嘘。男人点了点头，体贴地拿起盆子半跪在他身前，一脸认真地等他嘘嘘。不是哥们，看你长得也挺帅的，怎么竟干这种下头的事呢？不过为了保住自己那岌岌可危的节操，月清还是撒了个谎，表示自己喜欢在地上解决，因为那样比较有自然风味。男人听后歪着脑袋，神色不解，但最终还是打开门，放他出去拥抱自然。踏出大门的瞬间，月清一脚踹翻男人，然后拔腿就跑。可实际上，他的出逃并没有那么一帆风顺。身为常年家里蹲的阴暗死宅，身体差得可怕，别人一步顶他两步，轻易就追到了他身后。但在即将被抓到时，月清摔了一跤，膝盖蹭破了皮，本以为自己这下死定了。然而那些负责追捕他的士兵，此刻却齐齐停在原地，不敢再往前半步。月清一脸懵，不过这对他而言是好事。为了保住贞操，他踉跄着起身，火速开溜。等停下脚步时，月清发现自己跑到了荒郊野外，四周空无一人，硕大的平原上唯有荒废的图书馆屹立。恰逢深夜气温骤降，只穿着白裙的月清搓了搓胳膊，哆哆嗦嗦地走进图书馆。图书馆内，月清东翻西找，试图找到公共电话，但他翻遍了整个图书馆，也没能找到可用的通讯设备。快要绝望时，胳膊碰到书架，一本书掉了下来。月清将书捡起，只见上面写了一行小字：人类上下9000年，帝国指定教材，学龄前儿童必备。月清一脸懵，他大学学的是幼师专业，在他的记忆中，教材里并没有这本奇怪的书。不过出于好奇，他还是打开了那本书。3个小时后，月清的世界观彻底崩塌了。好消息，他没有被拐卖；坏消息，他穿越了，穿到了星际3900年，一个女性灭绝的世界。短暂的崩溃过后，月清调整好心情，反正穿都穿了，家人诚可贵，友情价更高，若为生命故，两者皆可抛。为了保住自己的小命，她一本正经地规划未来，成为全南世界里备受宠爱的唯一女性。这样的设定在少年时期不少人都曾妄想过，但妄想成真，事情就变得可怕起来。月清猜测，如果她现在蹦出去，傻不愣登地承认自己是女人，那么等待她的应该只有2条路，要么遇到下头男贞操不保，要么被当成怪物抓去实验室解剖。不管是哪种选项，身为数千年前的老古董，手无缚鸡之力的她都没有拒绝的可能。思索再三后，她决定先不暴露身份，伪装成普通人在这个世界生活，说干就干。月清捡起地上的刀片，割掉自己的及膝长发，一通翻找后，她在角落的柜子里找到了2样东西：一件图书馆工作人员留下的破旧制服和一台老式智脑。智脑名叫333，是星际时代的智能微型机器人，虽然性能不佳，已经被淘汰了，但质量还是很好的。白捡了一个高科技智脑很高兴，月清立即解锁智脑并与其绑定。小三，离这里最近的居民区在哪？333调取附近地图，语气轻快道：从大门离开，只走300米，再右拐1000米就到了。月清抱着333，毫不吝啬地夸赞道：牛杯 Plus， 科技改变生活，人工智能就是好。一度觉得老天到底还是眷顾自己的，但走出图书馆大门后，他很快就意识到自己错了，不仅错了，而且还错得很离谱。333根本不是人工智能，而是人工智障。看着眼前横跨2000米的长河，月清侧过身，面无表情地问：这就是你说的路吗？333对着他委屈巴巴道：我的检测没错，从这里过去就是最快到居民区的路线。月清望天无语，他喵的，近是近了，但没有路啊。见333靠不住，精疲力尽的月清准备回图书馆另做打算，结果前脚他刚一转身，后脚一群长着兽耳的类人物便将他包围，不由分说的就对他展开追杀。几分钟后，月清一边上蹿下跳，一边气喘吁吁地问：那些家伙是什么？是怪物吗？为了弥补自己的过错，333连忙科普：宿主，那些是进化失败的劣种兽人。月清不由开始怀疑人生，居然还有兽人，未来人类已经进化到这种地步了吗？因刚苏醒，水米未进，月清逐渐体力不支，踉跄着跑了几步便被扑倒。劣种兽人张开大嘴，试图将他一口吞下。此时砰的一声响起，清脆的枪响声在寂静深夜中回响。一名少年拉过他的手，以保护者的姿态将他牢牢护住。找到你了。这话听着不对劲，于是月清连忙后退几步，试图远离对方。可就在这时，一道撕心裂肺的咆哮声响起，只见为首的兽人一个跳跃，不管不顾地扑
扑了过来。月清动作一顿，本能的闭上眼睛，以为自己今天必死无疑了。少年抬手举枪，指尖扣动扳机，银色子弹飞出，正中怪物眉心。哀鸣一声后，兽人痛苦的抱头倒地。不过片刻，死去的兽人便化作一滩腐臭烂泥。这一幕发生的太过突然，不等月清反应，下一秒鼻尖一痛，脑袋撞在坚硬的胸膛上。少年强势的将他按进怀中，嗓音虽清冷好听，但却格外淡漠。别动，后面还有。话音刚落，明月突然消失不见，乌云遮天蔽日。再仔细一看，那根本就不是什么乌云，而是无数兽人蹲在楼顶，神色觊觎地盯着他。月清立刻认怂，他调转方向，往少年身后躲了躲。这里为什么会有这么多怪物？少年神色未变的冷声道：“别装傻，这都是你引来的东西。”月清指着自己，脸上写满了不可思议：“不是哥们，我这么有实力吗？”此时，无数兽人从高楼一跃而下，宛若密密麻麻的蝗虫，以势不可挡之势飞速朝他们奔来。月清安详闭眼，双手合十，做好再次重开的准备。少年再次扣动扳机，无数子弹如流星般从夜幕中坠落，画面绚丽盛大，让人无法移开视线。不过短短几秒，大片猎种兽人被子弹击中，轰然倒地，短暂的抽搐2下后，又化作淤泥悄然散去。看着满地淤泥，月清捂着嘴，心跳渐快，不是被吓的，而是被恶心的。随着猎种兽人死亡，腐烂腥臭的气息蔓延，杀伤力堪比100倍的鲱鱼罐头。月清没忍住，扶着墙干呕半天，却因长时间水米未进，什么也吐不出来。他舔了舔下唇，狗腿兮兮的上前奉承少年，感谢恩人相救，大恩大德小的无以回报。少年没有说话，只是微微侧身，用一种古怪的眼神看着他。月清被盯得头皮发麻，还以为自己说错了话，惹对方生气了。少年擦拭着手里的枪，面无表情道：“不用谢，你是帝国的子民，保护你是我与生俱来的职责。”少年长相极其俊美，哪怕语调淡漠，也能让人怦然心动。但比起帅哥，月清更在乎自己的肚子。他舔了舔嘴唇，又搓了搓手，然后一脸讨好的问道：“你有吃的和水吗？”本想着没饭吃也能捞块糖，可谁曾想在他说完后，清冷精致的少年瞥了他一眼，没有。月清直接两眼一黑，荒郊野外，孤男寡女，缺水少粮，简直是天崩开局。就在这时，一辆豪华汽车在不远处停下，随着车门打开，一个长着蓝色猫尾的男人从车中出来。月清神色正愣地看向对面，这是他第2次见到这样的生物。和刚才的丑陋兽人不同，眼前的男人更像是人类刻板印象里的兽人，身材新长，五官优越，猫尾轻晃带出好看的残影。再往上一看，蓬松的猫耳微动，看得人毛绒控发作。这尾巴到底真的假的？是插件还是挂件？月清忙着胡思乱想，一时间都忘了饥饿。等他回过神时，男人已经向他靠近，那双以你勾人的眸子正直勾勾地盯着他。月清眼神飘忽，心虚不已，还以为自己的想法被猜到，于是他悄悄后退几步，准备趁没人注意的时候溜走。就在这时，男人忽然拽住他的胳膊，然后半跪在地，神色虔诚而专注道：“终于找到您了，尊贵的纯血殿下。”几分钟后，月清就这么稀里糊涂地被带到了飞船上。他低着头，局促不安地就弄衣摆。清冷漂亮的少年在他对面，墨色长睫低垂，漫不经心地褪去包裹长指的漆黑手套。月清没忍住，悄悄抬眸往对面看了一眼。少年的手很好看，正符合他这个手控的口味。此时少年手指轻扣桌面，公事公办地问道：“你的监护人是谁？还有你怀里那东西是什么？”月清低下头，和怀里的333面面相觑。他叫小三，是我的智脑。楚逸闻言突然停下动作，垂在身侧的指节紧握，似是有些不快。一旁喝水的贺成也被呛到，他看着智脑喃喃自语道：“编号 FG333，银河公司800年前出品的老版智脑，你怎么会用这种东西？”月清后退些许，默默把333抱紧。这个智脑是我免费捡到的。楚逸沉默半晌，然后上下打量着月清。少年身材纤弱，头发也有点长，一看就营养不良，而且还是亚成年体，是最需要呵护的年纪，却穿着破旧衣物，抱着老掉牙的智脑视作珍宝。他伸出手想摸一摸月清的脸，月清抬起头，一边本能的后退，一边抱着脑袋磕磕绊绊的问：“你要干什么？”楚逸动作一顿，收回手便开始脑补，究竟遭受了怎样的虐待，竟然和人触碰都不敢。为避免把人吓到，他还是主动后退几步。月清坐直身体，默默松了口气。从过去穿越而来，他还记得男女有房，但因为女性早已灭绝，这里的人类似乎没有性别意识。此时面无表情的少年开口冷不丁道：“我叫楚逸，是负责护送你的人类，请告诉我你的监护人在哪？”月清抱紧333，低头可怜巴巴的回答：“我没有监护人。”楚逸愣了一下，又继续问：“那你的领养机构呢？怎么这么不负责？竟然把脆弱的亚成年体纯血放在帝国和联邦的交界处，就不怕被抓去做人体实验吗？”月清低头开口：“领养机构也没有。”多说多错，身为未来黑户，他根本不敢暴露身份。没有领养人，也没有领养机构，你在外面到底是怎么生活的？你是哪个星系的居民？星系负责人是谁？居然这么糟蹋珍贵的亚成年体，那个星球的负责人不要命了吗？月清先是一愣，然后又磕磕绊绊道：“我不是哪个星球的居民，我是孤儿。在遇到你们之前，我一直在这附近捡垃圾吃。”月清觉得自己的回答简直完美无缺，毕竟不管哪个时代都有流浪的人，他看着又弱又穷、无家可归的流浪人设比较符合他。此时猫耳兽人直接将他抱住，一边流泪一边愤愤道：“居然让尊贵的纯血捡垃圾，联邦那群小偷不得好死！”月清满脸疑惑，他使出吃奶的劲将贺成推开：“什么联邦？什么纯血？你到底在说什么？”见他这么说，贺成和身后的少年对视一眼，等对视结束再度看向他时，两人的表情很复杂。月清隐隐意识到自己说错了话，纯血这2个字他今天已经听到很多遍了，但所谓的纯血到底是什么东西？333察觉到宿主困惑，为了弥补自己的过错，于是给他发了大量信息，脑袋一阵钝痛。消化完信息后，月清神色恍惚的抬头，
头，总算明白两人为什么会一脸怜悯地看着他。事情要从人类进军宇宙说起。由于人类过于弱小，为了能够与异星人抗衡，人类走上了自我毁灭之路。他们在新生儿孕育时加入大量动物基因，在基因的改造下，人类拥有聪明的大脑和强健的身体，并在和异星的斗争中无往不胜。那段时间，联邦甚至颁布法令，要求全体新生儿参与改造。一时间，改造风潮席卷全球，但很快他们便迎来惨痛的代价。部分兽人体内的基因链崩溃，变成没有脑子的行尸走肉，并对纯血人类的血肉表现出极大的兴趣。后来人们发现，只有纯血人类才拥有能颠覆一切的强大精神力，可以无伤镇压异星人。但因为兽人的大肆追杀，等到人类保护法成立时，纯血人类已经一不存一。收回思绪，月清恍然大悟，看来纯血的存在比大熊猫还要稀少100倍，怪不得在兽人出现的时候，楚一会说兽人是他故意引来的。毕竟在这个世界，所有纯血都被灌输了不能独自出门的认知，只有他傻不愣登的在猎种兽人出没频繁的灰色地带到处乱晃，不被盯上就怪了。看着眼前的猫耳兽人，月清弱弱的小声问道：“你也会变成劣质兽人那样吗？”察觉出他的不安，贺成连忙温声安抚：“你放心，我是经过正经基因改造的兽人，不会劣化的。”听到这话，月清才松了口气，接着又满脸歉意道：“不好意思，我刚刚被吓到了。”贺成轻笑一声：“你能告诉我，你为什么会出现在边境吗？”月清不敢撒谎，一五一十的全盘托出。他也不知道自己为什么会出现在那里，更不知道那是边境。从记忆恢复的那一刻起，他就被锁在全是蓝色液体的玻璃柜里。至于这个世界的常识，因为缺乏记忆，他对此一无所知。听到最后几句话，贺成像是捕捉到了某种有用的信息一般，连忙开口急问：“你失忆了吗？”月清本想点头，但他又觉得撒谎不太好，于是换了个说法：“我没有这个世界的记忆。”贺成听后若有所思，然后便让智脑管家带他去洗漱。把月清支开后，贺成喃喃自语道：“测谎器没反应，小家伙没撒谎，他是真的失忆了。接下来怎么办？”楚一表情严肃：“如果测谎仪的结果没错，那他应该是被联邦拐来做人体实验的受害者。纯血极其珍贵，每一个纯血人类都是帝国的资产。他还是亚成年体，没有检测精神力。等检测完毕后，帝国会决定他的去留。”贺成听后一脸暧昧地问道：“那个亚成年那么可爱，你就没点想法吗？”楚一面无表情地将他推开：“我的贞洁会永远留给我的未婚妻，找到她，守护她，是我与生俱来的使命。”贺成见状不由翻了个白眼，真是个老古板。说完又回到自己的座位继续工作。忙碌的途中，惜字如金的楚一看了他一眼：“有消息了吗？”贺成挠了挠头，愁眉苦脸的耸肩道：“还没呢。”想到未完成的任务，他急得头都大了。他们之所以会去救月清，是因为在出任务的途中，意外发现了大量猎种兽人出没，怕有偷跑边境的纯血出意外，于是他们选择调转方向临时降落。而他们此次出行的真正任务，其实是找回帝国遗失的珍宝代号鼠。收回思绪，贺成侧身问向对面的榆木脑袋：“一个人不无聊吗？”楚一语气淡漠无波：“在找他，所以不会无聊。”贺成仰天长叹，觉得自己这位发小的脑子出了问题。女性灭绝3000多年，被判定复生的希望几乎为零。在秩序恢复正常后，剩余的男性都选择与人工智能结为伴侣。毕竟只要是人都有情感需求。18年前代号鼠计划成立，帝国秘密筹划，试图复活传说中的女性。楚一身为帝国的皇太子，一直被当作代号鼠的伴侣培养。根据古籍记载，女性在意伴侣贞洁，追求一生一世一双人。那些失去贞洁的男性会被女性像垃圾一样丢掉。所以楚一为了那个连面都没见过的未婚妻，拒绝了所有追求者，守了18年的活寡。直到1个月前，科研组发来喜报，代号鼠已经降生，帝国的黎明即将到来。不等楚一沉浸在脱单的喜悦中，接着便传来鼠被盗的消息。据调查出的线索推断，此事是联邦干的。于是他们连夜驾驶飞船赶往联邦。当把人抓到后，那人却告诉他们，鼠已经自己跑了。这种拙劣的谎话，哪怕是3岁小孩都不会信。本打算把人带回帝国询问，结果刚出门，他们就遇到了被猎种兽人包围的亚成年纯血。为了确保纯血安全，他们只能更改计划，临时护送对方回帝国。收回思绪，贺成又叹了口气，虽然是亚成年体，但也发育的差不多了。要去收公粮吗？楚一没有回答，低头把玩着手中的吊瓶，瓶中液体碧蓝，是曾养育过鼠的营养液。贺成望天无语，这家伙又在惦记他那没见过面的未婚妻了。为了不打扰他的白日梦，贺成只好独自去找月清。与此同时，月清正舒服地躺在浴缸里，身旁还站着几个机器人负责伺候。下一秒，男人轻快好听的声音传来：“尊贵的小殿下，我要进来了。”说完，浴室的大门便自动打开。月清本想质问贺成为什么不打招呼就私闯别人浴室，但转念一想，这里的人类只剩男性，好像也没有在意隐私的必要。在最后一扇门被打开前，月清手忙脚乱地换上一旁的衬衫。贺成笑盈盈地看着他：“尊贵的小殿下，洗完澡了吗？”月清没有说话，他裹着衬衫，满脸戒备地默默缩在角落。贺成此时突然紧着眉问道：“为什么要穿裤子？您是尊贵的纯血，这样会影响您身体发育的。”说完又自然地将手伸向他的下半身。为了帝国的荣耀，纯血会按时上交公粮，您是自己动手，还是要我帮您呢？帝国境内一道沉闷声轰然响起，楚一以为是联邦军队来抢夺飞船，于是拿起银枪便往外赶。就在这时，大门突然打开，浑身湿漉漉的月清猛地撞进他的怀中。楚一一怔，下意识地背过手，将手中的银枪藏到身后，生怕弄伤眼前脆弱的亚成年体。感受着怀中少年不安的轻颤，楚一低下头轻声问道：“怎么了？”从月清的角度看，少年的嗓音冷硬不近人情，但如果是熟悉楚一的贺成在，8成会被惊掉下巴，因为他跟自己亲爹说话都没这么温柔。月清抬头委屈巴巴：“刚才我正在洗澡，
贺成突然进来要我脱裤子，还让我交公粮。岳青虽然不知道交公粮是什么意思，但他知道贺成冒昧的伸出手，就是在对他图谋不轨。于是他一脚将贺成踹翻，然后勒紧裤腰带，慌不择路的跑了出来，直到遇见楚义，这才像找到主心骨一般。岳青拽着少年的衣袖寻求安慰，可他说了许久，楚义都没有给予任何回应，只是一言不发的看着他。岳青有点慌了，他倒退一步，茫然无措的问：“是我说错话了吗？”楚义看着岳青手腕上的红痕，语气不自觉的又轻柔了些：“是贺成不小心把你弄疼了吗？那换我来帮你吧。”岳青顿感不妙，于是本能的倒退，可身后是电梯，踉跄着退了几步之后就无路可退了。楚义伸手将他衬衣的纽扣解开，看着那截腰，心中不由疑惑：亚成年纯血的腰都这么细吗？岳青一手按着他的手，另一只手紧紧拽着衣摆，声音像是快要哭出来般的说道：“别碰我！”他以为是自己做错了什么，不小心暴露了身份，所以这些人才会对他做这么过分的事。此时楚义缓缓收回手，语气冰冷地问：“联邦都对你做了什么？”话音刚落，身后电梯突然自动打开，原本靠在门上的岳青身体也不受控制地向后倒去。楚义反应迅速，一把抓住他的手腕，稍稍用力便把他抱在了怀中。岳青揪着少年的衣服勉强保持平衡，心跳也因过近的距离开始紊乱。然而不等他心动，只见贺成一瘸一拐地从电梯里走了出来，他左手捂着下半身，脸上也多出一个硕大的黑眼圈。楚义嘴角微扬，属实被他这副模样给逗笑了。原本扶着墙喊疼的贺成见状瞬间炸毛：“你还敢笑？要不是为了帝国，我怎么会成这副模样？”楚义没有理睬，他叫来智脑把岳青带回房间。等岳青离开后，他才问贺成刚刚发生了什么。贺成为了延续帝国的荣耀，他跑去浴室问岳青能不能给他点公粮，怕岳青年纪小不懂手法，他还贴心的上前帮忙，结果就被岳青一拳轰在脸上。他捂着脸倒退，还没弄清楚发生了什么，又被一脚断子绝孙痛到昏厥。得亏他是兽人，要是换成其他纯血人类，现在就已经进急救室了。楚义开口轻声道：“他应该在联邦那受了不少虐待，联邦一向喜欢拿纯血人类做实验，试图培育出更强大的改造人。”听到这话，贺成直接愣住：“你的意思是，岳青被联邦那群人折磨的，已经患有心理障碍了吗？”此时贺成气得想骂人，联邦这群人真不是个东西。但碎的感觉虽仍在，但他满心都是内疚，只想快点找岳青道歉，弥补自己的过错。然而楚义却将他拦住：“先别过去，他刚从联邦获救，现在还是失忆状态，容易应激，你刚被他讨厌，还是不要去找他比较好。”贺成叹了口气，瞬间蔫了，然后又忧心忡忡地问：“那接下来怎么办？”楚义思索片刻才说道：“纯血是帝国的资产，在找来合格的心理医生之前，暂时不要提起联邦，也不要对他有肢体接触。”与此同时，岳青正在房间里问333交公粮到底是什么意思。333想了想，最终还是贴心的给他发了一份教学资料。因为纯血人类过于稀少，所以帝国做出决定，每个身为帝国公民的纯血都要按时上交公粮。消化完炸裂的内容后，岳青瘫在床上，交公粮这事对他来说根本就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此时房门被敲响，岳青连想都没想，下意识的便回道：“请进。”楚义打开门，站在离他不远的地方，用古怪的眼神看着他：“你还好吗？”见楚义面无表情，岳青瞬间慌了，以为他是来给贺成报仇的，于是他往后缩了缩：“我不是故意的，你们要是生气的话，我可以让你们打回来。”楚义摆了摆手：“很抱歉，这次是贺成做错了，在你主动前，我不会让你为难。”说完便面无表情的离开了。岳青一脸呆愣，虽然不知道刚刚发生了什么，但就结果来看，他好像不用再交公粮了。不过他也明白，楚义的让步也只是暂时的，因为在人丁凋零的帝国，没有人能逃过交公粮的命运，所以他一定要回到21世纪，因为在这里待久了就会暴露身份，到时肯定会被抓去实验室做小白鼠。于是他连忙问向333：“你知道哪有时空穿越机吗？我想回家一趟。”333摇了摇头：“没有时空穿越机，因为时空穿梭机不稳定，具有割裂时空的风险。为了防止时空悖论的发生，科学家们永远停止了研究，并将所有资料封存在一枚芯片中。”岳青跌坐在床上，只觉得人生一片完犊子。看来他想回到原来的世界，就只能满世界的找那个研究资料的芯片了，然后自己动手制作。但宇宙这么大，找一枚芯片谈何容易？可如果回不去的话，他该怎么隐瞒自己是女人的事实？看着自己的下半身，岳青疲惫且虚弱地问：“小三，你说我能割块肉，给自己捏个香蕉出来吗？”333摇了摇头：“自我塑造是泥土星人的种族天赋，人类并不具备这种能力。”岳青失落地低头，这还是他第一次想重新投胎。要是他机灵点，能在投胎的时候果断换个性别，那也不至于如今这么狼狈。此时333凑到身旁，抬起头，语气悲愤道：“宿主，您被淹了吗？”岳青不可置信地指了指自己：“你难道看不出我的性别吗？说好的人工智能呢？这不妥妥的人工智障吗？”333歪着脑袋，一脸茫然：“宿主，你难道不是男性吗？人类没有第二性别啊！”岳青望天无语，他深吸一口气，缓缓道：“小三，告诉你个秘密，其实我是女人。”话音落下的瞬间，333当场死机。看着冒白烟的智脑，岳青慌了，他连忙将其抱起，一边像拍电视一样拼命拍打，一边热泪盈眶：“小三，你不要死啊！”333苏醒过来，虚弱道：“宿主别打了，我还没死呢。”岳青心虚地将他放下，然后继续开口问：“你不知道女人吗？”333诚实点头，有关女人的一
一切都属于联邦和帝国的最高机密，就连全知全能的智脑也不被允许保存此类知识，只有帝国的皇室和联邦的高层才允许阅读女性的相关书籍。听到这话，月清松了口气，这意味着只要他不点背的碰到以上二者，就算他把裤子脱了也没人能认得出来。此时333担忧道：“宿主，你是被人虐待了吗？好可怜，香蕉都被炸没了，要不要去看医生啊？”月清面带微笑，一把推开愚蠢的人工智障：“我觉得你才是最需要看医生的。”333哦了一声，然后恍然大悟地感慨道：“宿主，您真是身残志坚，都这么严重了还不去看医生，人类真伟大。”月清倍感疲惫。不过虽然他总说系统是人工智障，但人工智障有人工智障的好处。身为100年前的老款智脑，333现在已经和帝国智脑断网了。换而言之，有333在，他就不会被帝国监视，那么安全系数也会大大增加。收回思绪，月清困意逐渐上涌，打个哈欠便闭上眼睛沉沉睡去。次日一早，333凑到月清面前敲锣打鼓：“宿主，该起床了。”月清顶着鸡窝头，面无表情的起身。如果现在手里有个锤子，他一定把这个人工智障给砸个稀碎。333见他苏醒，于是得意的上前邀功道：“宿主，我把你叫醒了，我是不是很棒？”月清面带微笑的轻声道：“小三，调查附近最近的垃圾回收站。”333一边查路线一边抬头问：“宿主，你找这个干什么？”月清露出一个死亡微笑：“当然是把你报废了，然后当废铁处理了。”333动作一顿，随即切换模式，哭天喊地：“宿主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！”哭声震耳欲聋，只是开玩笑的月清差点失聪，他艰难地爬起身，想堵住333的嘴。此时房门突然被推开，楚一蹙着眉，一脸疑惑：“什么声音？”看见楚一后，333立刻停声，安静如鸡地躲进角落。月清见状当场哽住，这年头连智脑都这么欺软怕硬吗？不等月清吐槽，楚一就站在他面前惜字如金道：“帝国到了。”说完便拉着他往外走。船舱外人山人海，无数兽人高举红牌，将飞船围得水泄不通，只为亲眼目睹亚成年纯血一眼。身为普通老百姓，月清这辈子都没参加过大型活动，他紧紧拽着少年的衣袖：“这是什么情况？有明星要来吗？”楚一脸色阴沉的可怕，转身看着对面冷冷的问：“是谁走漏的风声？”贺成心虚的摸着鼻子：“我昨天在和我爸通话的时候，不小心说我在边境捡到了一个小纯血，结果一传十，十传百，不过一夜的功夫就传遍了整个帝国。”听完贺成的话，月清这才后知后觉，他震惊的指了指自己：“所以说他们是专门来看我的吗？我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吗？”楚一抬手摸了摸他的头发：“不用自卑，这里不是联邦，身为纯血，能够为帝国繁衍做出巨大贡献，这就是你享受追捧的理由。”话音刚落，一个兽人飞上船舱，一把握住月清的手，神色激动道：“祖宗在上，我摸到纯血了！”楚一瞪了来人一眼，然后脱下外套将月清裹紧，抱着他纵身一跃，从人群中飞了出去。几分钟后，楚一单膝跪地恭敬道：“父亲，纯血已安全带回。”月清闻言下意识地抬头，那人和楚一有3分像，且都是冰山面瘫扑克脸。察觉到他的凝视，楚一的父亲抬起头，勉强扯出一个微笑打招呼，或许是不习惯笑的缘故，这个笑容怎么看怎么诡异。月清被吓得一哆嗦，小心脏抖个不停，加上楚一扛着他飞的脑袋发晕，短暂对视过后便两眼一黑晕了过去。再睁眼，是整洁冰冷的临时休息室。月清晕晕乎乎的坐起身，从333口中得知自己已经睡了5个小时。此时耳边传来楚一的声音：“父亲，你什么意思？什么叫不需要再寻找他了？”科研组组长拿出一个定位器，不是让你放弃寻找。代号鼠出生前，我们在他身上安装过微型定位器，1天前定位显示在联邦边境，但1天后他又回到了帝国。话音落下的同时，楚一立刻夺过定位器，看着闪烁的红点，一股无法抑制的喜悦直冲心头。他现在在哪？定位不准确，我们无法确认。但殿下，我们推测出代号鼠的外貌极为美丽，身为帝国唯一的女性，任何见到她的人都会为之而倾倒。楚一低头若有所思，片刻后又笃定道：“为了帝国的荣耀，我一定会付出所有去爱她。”偷听墙角的月清得知这一消息后，兴奋地在床上来回滚了好几圈。太好了，除了她以外，这个坑爹的世界居然还有第二个女人。有那么一瞬间，他很想冲出去问那个人在哪，但根据楚一他们的对话来看，楚一未婚妻的存在是机密，怕暴露自己偷听的事实。月清按耐住激动的情绪，继续装睡。几分钟后，对话结束，楚一推开房门，见月清已经醒来，他抬手想帮其测体温，但在被碰到前，月清抱着被子默默往后缩了缩。考虑到楚一有未婚妻，为了不引发误会，他选择保持距离。察觉到月清的刻意躲闪，楚一这才想起他刚从饱受虐待的环境逃脱，大概还不适应和人亲近，于是楚一尽可能的放软态度：“你之前从来没吃饱过饭吗？”月清一脸懵，不等他搞清楚这句话到底是什么意思时，只见一个机器人靠近，然后恭敬地将一份资料递了过来。据调查显示，你的各项身体数值都远低于平均值。月清闻言很是尴尬，因为他只是经常喝快乐肥宅水，以至于身体常年亚健康。见月清低着头不说话，楚一已经脑补出他在联邦饱受虐待的画面，但怕触及他伤心事，所以楚一也没说出自己的猜测。他伸手递出一张卡片：“这是我的房卡，明天早上你和我一起去帝国军校报道，如果吃不饱可以来找我。”月清没客气，毕竟人生地不熟的，多个朋友多条路。他笑着将房卡接下：“谢谢，我会小心保管的。”视线交错的一瞬，楚一心跳突然快了许多，因为刚才月清的笑容让他莫名有些着迷。因为在女性灭亡的情况下，男性是无法找到配偶的，所以部分人会选择和同类在一起。从科学的理论上讲，这种行为叫做同类间的相存相依。过去的19年中，贺成曾无数次劝他谈个恋爱，同性也好，智脑也罢，毕竟一个人总寡着也不是个事。但楚一天生淡漠，对这世间的一切都提不起半点兴趣，就连成为唯一女性的伴侣都更像是责任。而
而非他的真实所求。直到刚才看到月清的瞬间，他竟荒唐地感到心动。不过他也将那定义为长时间星际航行带来的负面影响。收回思绪，楚仪最后再看了眼月清，接着收回视线，克制道：“你好好休息，明早我会来接你。”月清老实点头。等楚仪离开后，他拿着资料喃喃自语：“亚成年体是什么意思？我明明成年了呀！”察觉到宿主不解，333连忙解释：“宿主，你的身高数据是169，但这里的平均身高在188以上，所以你在他们眼里就是未发育完的亚成年体。”月清捏着手里的报告书，平生第一次痛恨自己长得太矮，明明已经成年，却因为该死的身高被判定成了亚成年体。不过转念一想，被判定成亚成年体好像也不是没有好处，至少那些人不会丧心病狂地要求他交公粮。月清心很大，不过片刻便成功地把自己安慰好，接着倒头就睡。第二天一早，正如昨日约定好的那样，楚仪早早出现，然后带他去学校。帝国军校是这里排行第一的顶级高校，为了保证学生质量，他们每年只会招收1000名学生，且招收标准极其严格。但这份标准不适用于纯血，身为帝国珍贵的宝藏，所有纯血都可以无条件就读帝国军校。赶去学校的路上，月清低着头忐忑不安，因为在出发之前，他问了系统入校后需要做什么。333告诉他，纯血入校后要统一激活精神力，精神力高的纯血会被帝国当作重点对象培养，辅助军队上阵杀敌，并在毕业后成为帝国高层。至于精神力低的，帝国依旧会以最高级别对待，但因无法上阵杀敌，这类纯血最后会成为繁衍工具，日夜不休的交公粮，直到死亡。想着那样的画面，月清就恨不得立刻跳窗跑路。倒不是他杞人忧天，只是活了那么久，没人比他更了解自己。他打小就是个废柴，3岁才会说话，5岁才会走路，别人都开始满地跑了，他还需要借助辅助车才能正常行走，甚至差点被医生判定成智障。后来长大了，他依旧常年不及格，好在坚持日夜不休的熬夜苦读，这才卡着线考进了理想的大学。所以月清严重怀疑，等轮到他测试时，他的精神力会是帝国史上最低，或者干脆没有也说不定。赶往帝国军校的路上，月清神色恍惚，甚至看到了自己被抓去强制交公粮，最后身份暴露，被当成小白鼠实验的画面。几分钟后，舱门打开，楚仪伸手轻声道：“可以下来了。”月清咽了咽口水，提出想先上个厕所。他选择了尿遁，试图借此拖延时间，或者干脆直接跑路。楚仪没有多想，只是提醒他新生检测半小时后开启，一定要在半小时内赶回来。月清表面乖巧点头，但一转身便玩命的狂奔，跑得比兔子都快。333默默钻了个脑袋出来：“宿主，这好像不是去卫生间的路。”月清当然知道这不是去卫生间的路，但马上就要检测精神力了，如果不能在检测前跑路，他早晚要被榨干。为了保住小命，月清选择赌一把，他让333调出地图，准备离开帝都，找个安静的荒野乡镇伪装成兽人生活。333很听话，虽然不知道宿主为什么要跑，但这是宿主的要求，所以很快便给出了最佳的逃离方案。看着地图上标注的红点，月清沉默了。小三，你确定我要从厕所旁边的洞钻出去吗？上次的水路也好，这次的厕所路也罢，月清很怀疑这家伙到底装了什么导航系统，怎么总能规划出这么抽象的路线。333无辜地表示，这就是唯一没有人看守的地方。月清望天无语，算了，女子汉大豆腐，钻就钻了吧，只要能活命就行。月清屏住呼吸，准备弯腰往里钻时，卫生间的门却突然被人推开了。月清顿时一激灵，为了避免被人发现自己打算跑路，于是他坐进了隔间，双手合十，祈祷门外的人能快点走。但他等啊等，等得自己都快长蘑菇了，也没等到门外的人离开。就在这时，一缕幽香顺着门缝涌入隔间，月清下意识地通过门缝往外看去，却看到一个有着长发的影子。他先是愣了一瞬，然后又立马站起身，把隔间里的各种道具堆在脚下增高。一旁的333歪着脑袋困惑地问：“我们不跑了吗？”月清一边搬东西一边敷衍道：“等下再跑，在离开这个鬼地方前，我必须要先弄清楚这件事。”等把东西堆到一定高度后，接着一脚踩了上去，视线落下的瞬间便当场愣在原地。镜子前，少女长发及肩，触目惊心的盛世美颜，比在海报上看到的超模明星都漂亮。月清捂着胸口从垫脚的东西上下来，心跳声快如鼓雷。他找到了这个世界上除了他以外的第二个女人。平复好心情后，月清连忙推开门冲出去，想和小姐妹快乐相认。结果等他出去时，发现少女的身影已经消失在小巷尽头。于是月清加快脚步，尾随在少女身后。可少女身高腿长，走一步顶他这个小土豆走2步。月清火力全开，把吃奶的劲都用上，最终在少女走进礼堂时，才将两人的距离拉近在3步以内。他刚要打招呼，就见少女将手放在一颗水晶球上，水晶球瞬间迸发出刺眼的光线。少女收回手，接着便消失在人海中。不远处的高台上，楚仪蹙着眉看向月清：“怎么来得这么晚？”不等月清回答，一个少年拿出水晶球：“正好轮到你检测精神力等级了。”月清闻言身体一僵，他绞尽脑汁想要躲过精神力检测，结果阴差阳错又把自己送到了现场。本着不白来的原则，他环顾四周，最后在一个鸟类兽人身后发现了刚才见到的那个少女。四目相对的瞬间，月清眼睛一亮，他想过去找人，但在迈开腿前，身体突然悬空，2个犬科兽人一左一右架着他。小殿下，快过去检测吧，后面还有13个新生等着呢。接着便把他强行押上检验台。台下兽人们窃窃私语：“你们猜，这位小殿下和裘家那位谁的精神力更高？”一片混乱中，月清精准捕捉到了2个字：裘家。那是什么？和他有关系吗？此时楚逸的声音在他耳边响起：“该检测了，把手放在上面，检测机器会检验
验你的等级。说完便准备手把手教学，但在碰到钱，月清像是受到了某种惊吓般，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握住了检测器，感受着掌心的凉意，他如释重负地松了口气。如果他没记错，楚一的未婚妻就是他刚刚见到的少女，而且这回还在台下。为了避免在相认后引起不必要的误会，月清特意和楚一拉开距离，但他不知道的是，楚一在察觉到他的躲闪后，看似脸上毫无波澜，可眼神中却有一丝失落闪过。检验台下，众人屏住呼吸，紧张的大气都不敢喘，他们由衷祈祷着新来的纯血是个天赋惊人的天才，能带领帝国走向荣光。结果几分钟过去，检测器就像是死了一般，丝毫没有反应。月清尴尬的恨不得找条地缝钻进去。最糟糕的事情发生了，他似乎没有精神力，他默默把手抽回，准备给下一个检测者让位，但在指尖离开检测器的刹那，检测器突然开始发光，赤橙黄绿青蓝紫，检测器的颜色按照规律有条不紊的变换。月清虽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但他能感受到，随着检测器光芒的变换，众人看他的视线也越发炙热。在检测器的光芒攀登至紫色，无法再上升的刹那，月清松了口气。就在他以为事情到此为止，准备走人时，下一秒异变陡升，检测器的颜色在紫色上停留片刻后，突然开始暴走，屏幕上代表等级的颜色混杂，变得五彩斑斓。短暂的寂静后，检测台上的检测器瞬间爆炸，剧烈的爆炸声震耳欲聋，玻璃碎片飞溅。月清愣在原地，一时间没来得及反应，眼看着碎片即将刺入眼球，月清本能的闭上眼睛。楚一见状连忙挡在他身前，用身体帮他挡住了飞溅的玻璃碎片，但代价是他的侧脸被碎片划出了一道痕迹。月清抬手想帮对方擦拭，但在碰到钱，他又想起台下那个疑似楚一未婚妻的少女，于是又硬生生收回手。你还好吗？楚一沉默一瞬，然后握住月清的手腕轻声问道。你很讨厌我吗？这个问题没头没尾，令月清摸不着头脑。此时两个兽人快步上前，一边检查身体一边问，您还好吗？伤得严重吗？月清还没来得及回答，就被那两个兽人硬生生带了出去。与此同时，负责这次检测的老师也是一脸茫然。身为帝国用品，每一台检测器都是完美的成品，可现在竟然当众爆炸了。反应过后，老师上前表情严肃道，我会在今天之前查明原委。说完他又望向一旁的月清发呆。少年身材纤弱，长相极其俊美，看起来很像是存在于传说中已经灭绝了数千年的女性。月清紧张不安地看向他，我的精神力等级是不是很低啊？听到这又轻又软的声音，老师耳尖泛红，骨头都酥了一大半，良久才开口道，检测器损坏，我们暂时无法准确定义等级。月清闻言满脸失望，就在他以为自己天赋很烂，极有可能下一秒就会被拖去当繁衍机器时，老师又继续开口，但在仪器损坏前，检测器最后显示的是紫色3S 级。除了殿下和裘家小少爷外，帝国已经近千年没有出过这样的天才了。听到老师的感慨，月清暗戳戳地问向系统，小3，3S 级是什么意思？333一本正经地回答，3S 级是最高等级，从帝国建国至今，能达到这个级别的纯血更是寥寥无几。月清有些不可思议，这检测器有问题吧？不过这样也好，起码暂时不会被拉去当繁衍工具了。确保自身安危后，月清又开始在人群中寻找少女的踪迹。皇天不负有心人，他终于在角落里看到了少女，察觉到她的注视，少女拧着眉头轻哼一声，然后便冷脸离开。月清见状连忙跟了上去，经过一路狂奔后，最后在一扇大门前看到少女的身影。眼看着少女走进门内，月清深吸一口气，刚想冲进去却被拦下。守门的服务员态度亲切，小殿下，您是来沐浴的吗？月清正在原地呆呆地指着对面问，什么沐浴？这是干什么的？服务员不懂他为什么会问这种问题，却还是如实回道，这里是浴场。月清闻言当场宕机，楚一的未婚妻怎么会来这种地方？由于怕少女出事，他顾不得多想，推门便走了进去。更衣室内有人认出了月清，随即便兴奋地大声喊道，你们快看，是新来的纯血小殿下。月清脚步一顿，他僵着脖子缓缓抬起头，却见无数双眼睛正直勾勾地盯着他。一名兽人激动地握着纸笔上前，小殿下，给我签个名吧。其他兽人见状也立马纷纷效仿着上前。月清如临大敌，接着便拔腿跑了出去。一通漫长的你追我赶之后，月清凭借体型优势躲进衣柜夹缝间，直到脚步声消失，他才放松戒备从衣柜中离开。兽人那么疯狂，少女要是被抓住，该不会被吃干抹净吧？于是月清拖着疲惫的身子开始到处找人，但他找了许久也没找到那个熟悉的身影。就当他以为少女已经离开时，一缕幽香再次传来。月清调转方向，循着气息出现的地方狂奔。几分钟后，终于在纯血专用的浴室找到了。月清快速上前，姐妹，我可算是找到你了。美人匪夷所思地盯着他，你来干什么？这声音磁性低沉，与外表完全不符。等等，怎么是男的？飞奔过去的月清试图刹住脚，但却为时已晚。他无意踩中地上的肥皂，嗖的一下滑了出去，将美人直接撞翻在池子里。求实抓住他的手腕，咬牙切齿道，新来的，你想死是吗？月清意识到不对，于是尴尬地笑了两声。如果我说我不是故意的，你会信吗？求实嘴角微扬，当然会信了，但解释的话，你还是等死了再说比较好。说罢便狠狠掐住月清的脖子。月清被掐住了命运的脖梗，呼吸逐渐艰难。在即将狗带前，他努力地说道，我没有要害你的意思。求实冷笑一声，那你一直跟着我干什么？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从一开始就在尾随我。我知道你们帝都的纯血都喜欢搞同类相爱那一套，但我们裘家人不一样，在你乱来之前，我先解决了你如何？月清老实坦白，我没有要对你做什么。
什么的意思，我只是不小心把你看成了女人。求实思索一瞬，然后把手松开。你的意思是我长得像女人吗？月清下意识的点头，但点完头后，他又突然意识到自己好像不小心说错话了，因为正常男人都不喜欢被人说娘炮吧。然而求实却笑得眉眼弯弯，捏着他的脸夸赞道：“不错，有眼光。”就在这时，楚意突然推门而入。求实，你在做什么？说完又将月清护在身后。我知道你做事任性，但这是帝国新找回的纯血，还是亚成年体，你不该对他动手。求实站起身，漫不经心道：“你这么着急做什么？是那个小东西喜欢我，主动尾随我到这边的，又不是我逼着他来找我的。”说完，他又笑着转身，将视线落在月清身上。我说的对吗？被点名的月清直接愣住了，在求实似笑非笑的注视下，他咽了咽口水，磕磕绊绊道：“他说的没错。”